你们今天我希望你学的很好。对我来说，我学的怎么样？今天比较好，比较好。呃，我快要2个小时学了中文。呃，大部分是听中文播客。在哔哩哔哩上和 YouTube 上。我听大数播客。啊、我也写一些中文，在小时记里面已经知道昨天的视频。我也写今天的日记，可以看这照片。啊、特别是对于中文，我想说，我应该提高我的口语水平。当然想成为像本地中国人一样，所以我应该锻炼这些。下个视频见。